好，木木，来，我们今天来讲一下那个伦巴的 work， 你先做一遍，预备。One， 走 ，and two， and three， and four。One and two and three and four， 你的脚是在走路吗？啊，你是走路，脚后跟怎么能着地面呢？不对啊，再来一遍。好，你准备的时候很好，然后你要脚踝转动，转动 and two， 好，上重心，脚踝压住地板，上重心 three， 两个腿拉开，继续拉开，膝盖弯曲，前面膝盖。后续后面膝盖往前找，慢慢再慢慢的做，慢慢做，慢慢延伸，延伸，延伸到位。好，到脚后跟再踩下去，这是第一步，膝盖伸直，脚后跟起，脚掌脚尖转，继续转，把腿型拉出来，保持住，再走，慢慢慢慢一点，擦擦地板，我要听到擦地板的声音，脚趾尖继续放出去，推动上去，这个很好。好，脚掌后面，脚掌脚尖到脚后跟继续转动，后前面膝盖伸直不要松，对，再转动走 and 继续转动推上去，好的，站稳，继续，后脚一定要拉住脚踝，再慢慢站上去 three， 继续脚掌脚尖脚后跟站上去， OK， 对了，再来一次，走 and four 推上去 one， 继续转，好的，好，很好，好多了啊，但是你的这个位置看好 ，and 的时候，后脚和前脚发生一个拉长的过程，后脚继续继续继续再去转动，对，再去转动，非常好，再放重心 and 转动，后脚不动，后脚继续向后，后脚膝盖继续向后，前脚膝盖向前，继续拉开 and three， 对了，继续走，继续转，后脚还要继续转。非常好，再放重心 and 擦地板 and four， 后脚推，这个时候后脚推了，推上去 one， 继续站立，好的，自己来一遍，一遍，走 four one and two and three， 后脚再继续推了 and 放重心 and four 擦地板 one 再推，膝盖伸直，再走 and 转动脚 and two。多一点后脚，对了 ，and 脚踝先压，脚踝先压，脚对，脚踝先压，再走 ，and three， 非常好，再来一个 ，and four， one， 对，脚做好 ，and two， 对了 ，and three， 哎，这边好多了。